启辰超级品牌日，看直播送好礼啦！大家好，我是猪猪。刚刚已经在预热的时间呢，跟大家在直播间巴拉巴拉巴拉说了好多了，但大家都说要看小姐姐，要看启辰星。好的，猪猪马上给大家安排。那我先还是介绍一下，猪猪今天呢是来到了我们的中原腹地郑州。那熟悉启辰的朋友就知道了，启辰的全线车型包括我们的 SUV， 就是我们的明星车型啊，头等舱的启辰星呢，也是在这里生产出来的。今天呢，我们不仅是带大家来看车，而且邀请到了我们史上最多最重磅级的嘉宾们，看这边 ，Hello， 你们好，哇，我真的好幸福啊，感觉是在鲜花丛中一样。另外还有我们这边 ，Hello， 打个招呼。这边是我们的领导团队，加上我们的解说启辰星的我们工厂之星啊，三位帅哥。那接下来呢，要跟大家隆重的来介绍一下了。从我身边的我们的领导开始啦，这位可是我们今天的重量级的福利官哦。待会儿我们启辰星的优惠政策到底怎么样？ 给不给力，就看我们的领导开不开心了。好，所以呢，先隆重的介绍一下我身边的这一位，那就是我们本次直播邀请到的重磅福利官，来自东风启辰汽车公司副总经理徐川先生，欢迎徐总。徐总，跟我们直播间的小伙伴打个招呼吧。好，大家好，我是东风启辰西川，欢迎大家来到东风启辰直播间，十年启辰聚会开启。 关注启辰星，关注今天的直播间。稍后我将为大家献上启辰十周年多重好礼。哎，猪猪给大家剧透一下，这个多重好礼真的是多重，很多重，而且今天送的礼物真的是很重哦。对，就看你们立不立得动了哈。接下来为大家介绍一下来自我们郑州主场的我们的工厂的技术官，那就是我们的魏建斌总经理，欢迎魏总。介绍一下。各位直播间的老铁们，大家下午好。 我是郑州工厂的总经理魏建兵，很高兴大家今天来到我们郑州的工厂的制造现场。好，待会儿呢就靠您来帮我们解说一下这个技术这一块了啊。接下来还有三位帅哥，就是我们的新推官，跟大家打个招呼。大家好，我是新推官李飞。大家好，我是郑推官李飞。欢迎欢迎，接下来镜头要给到你们期待已久的小姐姐们了，她们就是来自 大型女子偶像团体SNH48的小姐姐们，欢迎。Hello， 大家好，我们是 SNH48。哇哦！对，然后今天呢，很荣幸能够来到这里，走进世界级的标杆工厂，近距离见证启辰星的生产下线。听说启辰星和日产奇骏车型是共线生产的，然后稍后呢，我们会用镜头带着大家一起去揭秘的。 是的，那作为启辰星的质检官，我们会严格做好把关，看看高品质的启辰星是如何经过一道又一道的质检标准，最终交付到车主手上的。那请继续关注直播间，稍后揭晓哦。好的。 刚刚就是我们预热的时候啊，不断的已经有朋友在朋友就是在我们的那个直播间说五折五折五折，我一下没反应过来，我说启辰星不打五折，<笑>就是今天大家不仅是为了我们的车来的，也是为了我们的小姐姐来，更是为了我们今天重磅级的送福利的我们的领导而来的，所以今天绝对不会让大家失望。 猪猪现在这儿给大家预告一下，我们今天直播送的福利啊，真的是非常多。首先一个呢，我们在我们的直播间会不定时的有红包雨下下来，是我们启辰送给大家的，所以你们只要看到红包，抢就对了，不要客气好吗？另外呢，我们还准备了我们的20个启辰星定制的双肩包哦，这个双肩包厉害了，有很多黑科技加成，领导您可能都不知道哈，它可以充电，跟手机充电。另外呢，还有很多黑科技，比如说夜晚的时候它有一个那种亮起的功能，就可以示警。 然后白天会有一个星光图案，很漂亮。另外呢，还有我们也是定制的，有拉杆箱铝合金的，也是非常适合大家的。所以呢，今天直播间很多礼物，另外还有一个重磅级的，是待会儿我们的徐总要抽出来给大家的，就是我们的一吨油一吨哦，朋友们。为什么猪猪说很重？就是因为一吨听起来就非常的重磅。 另外呢，还有升舱礼，所以今天直播间真的是好礼送不停，千万不要错过喽。好啦，现在呢，我们就先请到我身边的我们的三位新推官稍事休息一下。另外呢，还有我们的今天的福利官也稍微休息一下，因为您要仔细思考一下，待会儿到底给我们直播间的朋友送来什么样的重磅福利。好，另外呢，这边请我们吴哲，还有我们胡须很高的我们的美腿少女，<笑>留一下，不过其他的几位先休息一下，你们还有别的任务好吗？
OK， 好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了。身边这位呢，是我们的技术官。技术官，那我们就先来聊聊技术吧。就还没有来的时候，很多朋友就已经私信给猪猪了，说我们想知道为什么说启辰就是敢首创这个全球的透明工厂。透明工厂是什么意思？怎么个透明法儿？那今天一过来，我们就看到后面有个大屏，是吧？它其实已经显示出来了，就大家可以看到生产的一个过程。对。所以魏总，您是不是跟我们介绍一下？是他们先说吗？不是。啊。待会儿给我们介绍一下。我先问一下武哲，你觉得这个透明工厂是个什么概念？我就觉得这个透明工厂像那个酒店开放式的那种厨房一样，然后就每个角落都能看得一清二楚，让大家对产品特别放心。啊，还有陆婷，你觉得呢？我觉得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云监工吗？我看到整个屏里全是机械臂在全自动的作业，看不到人工操作，好像那种未来世界的科幻电影的感觉。嗯，对，就是云监工，全程就是坐在家里可以看到他们操作一切。这个我觉得是很酷炫的。那魏总，不知道他们觉得就说的这些点，您觉得对不对呢？美女们说非常对，非常对。哦，非常对。就是我们这个启辰打造透明工厂的初衷啊，就像我们这个餐厅开放我们自己的后面的厨房一样，来源于他们对自己生产食品的卫生健康的自信。那我们启辰开放后厨也是自信我们的品质能够经得起监督和检验。嗯，大家看到的这个我们大屏显示就是我们的这个启辰的生产线。启辰在行业里首创这种透明工厂计划，生产线在全国的所有的经销店的展播厅同步直播，就是想让消费者看到我们的这个所要买的爱车是怎样下线的，在工厂是怎样形成全球品质生产的。哦，那这个真的就真的像刚刚我们的武哲他们说的哈，就有点像那个后厨一样的感觉，看得清清楚楚，所以呢吃的也放心，明明白白的。那就是您帮我们介绍一下这几个分屏分别是什么呀？有请我们的同事吕飞来给大家做具体。还有我们的三位小姐姐梦瑶，嗨，嗨，等很久了吧？接下来交给你们啦。好，直播间的小伙伴们，大家好！经过的我们专业的培训，我们现在是新上任的启辰新质检官。那么我们会按照严格的要求去测量每一部启辰新，确保交到客户手上启辰新都是品质无忧的。那有请我们老师来演示一下怎么检测吧。好的，大家好，我是质检官吕飞。那么接下来呢，将由我和我们三位小姐姐共同对我们这台启辰新进行一个出厂的品质检查。首先呢，我们进行我们的外观检查。尤其外观检查呢，有两个要点，其中第一个就是需要手到眼到。哦。用这种覆盖式的方法去检查油漆表面。嗯。这样做的目的是为了检查油漆表面是否有颗粒、有划伤。那么第二步就是要退后一米，通过改变身姿，利用我们灯光的反射来检查我们的车体有没有凹坑和变形。那么今天先来试一下 好吗？就眼到手到，对吧？对。很好，很好。然后改变身姿。对。OK， 可以。非常平整，可以放心，合格。OK。那么通过我们小姐姐检查外观以后呢，那么下面我们要进行这个我们机盖和翼子板的间隙测量。那么我们小姐姐手上已经拿了工具了，这是我们专业的测量间隙的间隙面间尺规。那么首先呢，我们对这个间隙进行测量，我们需要踩两个点啊。首先我们呢先找出3.5毫米的。3.5好了吗？然后你测这个，我来测这个，好吧？可以，可以吗？可以。可以，好，左右滑动一下。OK， 很好。那么这样子呢，我们两个点的数据差值不超过2倍，说明这个间隙单边是 OK 的。那么下面我们对这个翼子板和前门的间隙进行测量。这样呢，我们要拿出4.0毫米的这一个尺子，然后我来测上面，你来测下，你来测上面好吗？好。可以吗？稍微滑动一下。可以。OK， 好的。那这样子就说明我们这个单边的上下两个数值也是不超过2倍，也是合格的。好了，那么我们这个是可以放行了吗？嗯，检测完毕。OK， 放行。OK， 好，谢谢。那么最后呢，也是我们最关键的一个部分，就是要对我们发动机机油位的一个检查。那么检查之前呢，先有请我们小姐姐帮我们打开一下机舱盖，好吗？OK， 好，谢谢。
好，小心。好，我们打开气囊盖以后呢，首先要先拆除发动机上的一个发动机罩。好的。哎，好，谢谢。那么我们可以看一下，在发动机上面有一个橙色的小吊环，这个就是我们发动机的机油尺。机油尺。首先第一步我们要把它拿出来，这个时候左手要拿着我们舵帮布来，这边给你准备一张。好，谢谢老师。看到我来操作。提上来以后，用这只手接着这个油尺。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因为机油是对车辆有很强的一个腐蚀性，所以说我们不能够把机油滴留在车辆任何一个部位。好，擦拭干净以后，然后再放进去。这个时候呢，需要静止3秒钟。好，再次拿出，其中这个时候要用这个进行对油位进行观察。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油尺上面有两个刻度。这分别代表的是上限和下限，那么要求就是机油在这两个刻度中间，而且机油的油脂要清澈无杂质，这就说明我们机油质量和数量都是 OK 的。好，那这样的话我们再擦拭干净以后再把它重新放进去。好，要不你来试一下。好，那首先左手拿着杜邦布，右手打开标尺，用手接着，对的，左手接着右手的标尺，不要让机油擦拭干净，滴到我们的发动机内，擦拭干净。擦拭干净之后，把这个标尺放回槽内。对。静置3秒，3、2、1，好，再我们重复上一次的操作。对。观察油位。油位在两个标尺之间，油量非常的清澈，证明我们的这个机油检测合格，放心。好的，大家可以给我们小姐姐点个赞啊，他们是刚刚经历了这个检测学习，就很快上手。好的，好的，谢谢老师，谢谢。来，我看一下。好 ，OK， 好一点，好，谢谢。好了，所以说我们的这个检测已经完成了，是吗？辛苦我们的三位小姐姐了，来，我到这边。那刚刚我看到这边其实就已经是我们的总装线完成了，车都一辆一辆被运过来了。对。所以说像刚刚我们小姐姐这样检测成功之后，这个车是可以直接交付给我们的车主了吗？不行，因为车辆在通过我们检测线以后，车后面还有一个我们的专业试车跑道，要经过我们的模拟社会上各种路面进行动态异响检查，只有通过了这个层层的检测过后，合格车辆才能够送往专营店，发到我们的客户手中。哦，对，就正是因为有这一系列的严格检测，然后我们启辰出产的所有车型都是让我们消费者放心的合格车型。说的没有错，所以在这里我希望所有关注启辰的朋友们，请你们放心，我们每一个产品都是经过100%的全数品质保证，为了目的就是给大家呈现更好的产品，给你们提供极致的驾乘体验。买它，谢谢李飞，也谢谢我们的三位小姐姐，稍微休息一下，待会儿还有任务哦。好的，谢谢，拜拜。好，说到这儿，买它就对了，但是呢，我们在这里啊。就是还是要提醒大家一下啊，我们要给大家送福利了。对，刚刚猪猪已经预告了一波又一波的福利，是什么福利？大家已经知道了吧？我先把我们这一轮的福利官请上来，陆婷。Hello， 你们最爱的陆婷姐姐来了。大家好。我觉得陆婷你站在旁边弹幕里面，我都能想到会说什么。要看腿。肩腿没有录的很多啊，但是也是超级美的，这就是超级美的陆婷了。那在这一轮呢，我们要给大家派发福利了。我先跟大家讲一下我们的游戏规则哦。那这一轮呢，我们要给大家送的是我们的双肩背包，价值198元。这个背包呢很特别，是启辰定制给大家的。它在白天的时候呢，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星光图案，到了夜晚它是亮起来的。哇！对，就是会有一个示警的作用，你背在后背就可以让后面的人，方便，就跟像我们的尾灯一样，对，汽车尾灯一样，就是会让大家很舒服的背的同时呢，又能够起到一个安全保护的作用，非常的棒。那这个是定制的，我们要一共送出20个给到大家。那怎么送呢？大家在直播间刷两个字，
启辰，对，不要打错哦，启辰这两个字刷起来，给大家一点时间哈，现在赶紧刷起来。好，就来看一下你们有没有刷呢，都在比心录屏录屏。好，启辰启辰启辰，好的，准备好了吗？大家准备好了，那由录屏来倒计时，3、2、1喊停，那猪猪来截屏，我们一共送出20个，好吗？好，来我多截几张。那我来了，好的，3、2、1停停，好啦，截了一张，再来，3、2、1停。好，我觉得还不够，既然有20个，我们多截几张，来，3、2、1停，赶紧刷赶紧刷，还来得及还来得及，再截一张还来得及，3、2、1停。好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啦，由我们的陆婷亲自读出你们的名字好吗？听清楚喽，看看我来帮你数数啊，看有几个啊。好，那第一位是平安是福，一个，还有 CCXX 两个，冰雪奇缘三个，还有 QURIOLA 好三个，还有 Week WEK， 还有小清新只会背飞5个，高六个了哈，六个了，好六个了，这边这里是双五爱，凉白开，然后那个三皮，还有阿明，还有鱼泉机电，还有好运连连，好运连连。好，这边是1、2、3、4、5，那就有11个了，还有，继续，还有是这个，这个看不清，这个看不清，这个只能看清一个用户5370715861812，好强呀。好，这个只有一个，那就是还有8位是吗？8位，啊，这个，然后这个叫被左近元追着表白，还有一位叫子木，还有多加香菜，文超小跟班，忧心草，W 同学，好，另外呢我们还有一个平台，对，这边呢给大家送2位朋友好不好？好，2位朋友，那第一个是小胖子，别盯着我名字看嘞，然后 你敢说陆婷是小胖子还有第二位是凤栖梧桐却报喜，好啦，要恭喜，有没有20位呀？我们回头登记一下哈，会第一时间联系到大家，也记得联系到我们的官方微信号来领取属于你的奖品哦，启辰定制的双肩背包。再一次谢谢一下我们的福利官，跟大家再打个招呼吧，陆婷。恭喜大家，下次再见哦，谢谢。谢谢，多支持哦。好，谢谢。好，这一轮的福利呢，就给大家